除了草凤是好人吗？他们都不回答我，哎，好伤人哦。有人就是站在嘲讽的立场过吗？因为大家都觉得嘲讽很鲁啊，很就是就很鲁，脾气很坏。但你们没有觉得就是像很像在讲少强的坏话？没有，你们没有觉得少强其实也很有问题吗？曹凤这个角色，我觉得其实你们喜欢曹凤这个角色吗？我想先问问你们大家意见，你们喜欢曹凤这个角色吗？其实我有点伤心哎，因为，我出门啊，如果有人发现就是我是谁啊，然后就会说，哎，你有看一家团圆哦，然后我就会问他说，你们觉得曹凤是好人吗？他们都不回答我哎，好伤人哦，曹凤怎么了？我想知道你们讨厌曹凤哪里？曹凤哪里不讨喜？除了他比较爱发脾气以外，你不觉得曹凤他用他自己的方法在维持他的怎么讲？维护他的家庭，跟他用他的方法在爱少强，太偏袒曹龙了。对。但是哦，我觉得你们可以想一下，比如说，就是你们想想看哦，就是曹凤她跟她弟弟，然后在她妈妈的教养之下，她跟弟弟应该会是就相依为命，而且因为你想想看，就爸爸就一直外遇花心，有很多就是其他的，像嘉玲这种不是同一个妈妈生的，那她跟曹龙的感情就一定会是更好。所以，当他的弟弟遇到了这样子的问题，我觉得他会有一种就是我一定要救他的感觉。你们有人就是站在嘲讽的立场过吗？因为大家都觉得嘲讽很鲁啊，很就是就很鲁，脾气很坏。但你们没有觉得就是像很像在讲少强坏话？没有，你们没有觉得少强其实也很有问题吗？我每次看到那个剧本的时候，我都是想说要逼死嘲讽吧。曹凤算客气，如果是我何一佩本人的话，我就会让他一直帮别人带项链，就是你就继续帮别人带，我就放生你。如果是我的话，我应该不会说就放生他。对啊，大家都说什么我脾气很差什么之类的，你们觉得这可以吗？不行哎，真的不行。嗨，先等下，我在直播你们。嗨。那你跟大家说再见。当我一生晚你们好烦哦！你们赶快走。杜成恩刚刚在唱歌。怎么样？像不像费玉清？大家？你哪里来的想法，说自己像费玉清哦？这是脸书吗？还是 IG 对，啊？我脸书。脸书哦。对。这很奇怪的笑声。对，他就是坏人。你的笑声就很像坏人。你还是被宠了没？你的话比较多，你赶快背吧。我都说我有宝宝，完全不要乱讲。你吓坏我了。讲什么？他说 不要问，你走开。谁是杜成恩的宝宝？不是，我看看，干什么？你不要胡闹，走开。我告诉你，少强还在线上，你给我放尊重一点点。反正唱歌很好听。就个性与外形，你比较喜欢少强还是成恩？两个都不行，打枪。抱歉，对不起，这个我讲的太直接。你说少强不在就算了，少强在我还在你后面，你看那不行啊，他们俩都，你啦，你怎么个性？这两个都不行，都不行，打咩？真打咩？
好的，没关系，如果不喜欢你们看 video 好不好，线上可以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何浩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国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郭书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一杰。一直觉得处女座跟水瓶座应该蛮不合的。真的吗？对对对，可是后来看什么看？快停啊！